川书第7年，我终于助清冷南二，夺回了太子之位。众人笑称，你陪殿下苦尽甘来，太子妃的位置非你莫属。可还没等我开口，向来好脾气的谢长英就冷了脸。他目光隐晦地掠过杏花树下的女主，太子妃一事关乎皇家威严，不可妄议。后来他和女主大婚前夕，恩赐颁赏了我一个条件安抚我，所有人都以为我会借此留在他身边。可在他紧张又笃定的神色中，我吹了一个十分漂亮的口哨，什么都行，那就先来3000男宠，看看实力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生辰这天，谢长英一早带我出宫，说要给我个惊喜。可打马过长街时，他一眼看见了角落里被人调戏的女主，他冷冷看了半晌，不许我过去施救，自己却在左相公子碰到他袖口那一刻冲了出去，把人一顿暴打，骨裂之声不绝于耳。他又嫌不够，从腰间拔出了长刀。我冲过去拦在他们中间，劝他冷静，哪怕他贵为太子，也不能当街杀人。可他红了眼，让开，不然我连你一块杀。我以为我们多年情谊，他不会对我下手，可他毫不犹豫，一刀刺穿了我的左肩胛，鲜血淋漓。在他要来第二刀时，他身后的沈玉清微微红着眼，抓住了他的衣袖。他唤了一声谢长英，柔暖的声音瞬间唤回了他的理智。谢长英像是怕吓到他似的松开了刀柄，在我疼得发抖，几乎要倒在地上时，谢长英正深情地望着被他护在身后的女主，一眼万年，天地失色。半晌，他们才结束了这场漫长的对视。谢长英挡在沈玉清面前，抓着他的手穿过看热闹的人群，头也不回地将他抱上来时骑的那匹马。他高高坐在马上，冷冷地瞥了我一眼，命令道：阿行，将左相公子送回去，顺便带我向左相赔罪。我疼得有点喘不上气，闻言又晃了晃。然而谢长英一拉缰绳，留下一地烂摊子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我望着他一骑绝尘的背影，叹了口气。7年啊，瘪犊子，你想抱得美人归让我当配角我也认了，非捅我一刀做什么？真的很疼啊。我随便撕了2块布捆住伤口，止了血，望着地上昏迷的左相公子，有点发愁。幸好这时赵副将从人群中跃出，他是谢长英的旧部，曾看着我陪谢长英一步一步爬起来。此刻他从众人3言2语中拼凑出真相，神色中带了几分不忿。殿下这下手也太狠了，为了一个不知来头的女人，竟然这么对你。剩下的事我来处理，你流了这么多血，快回去找大夫吧。我想起他那个命令的语气，叹了声，摇摇头，难得严肃。赵安，他是君，我是臣，君有吩咐，臣岂敢不从。我跟着赵副将一起把左相公子送回了相府。被谢长英打伤的是左相最宠爱的嫡幼子，平时算是京中一霸，仗着左相的宠爱无法无天。如今左相看向我和赵副将的眼神仿佛带了刀子。三皇子不过刚当上太子，行事便如此乖张。我好好的儿子被他打成这个样子，此事我定会告到陛下面前，求陛下为我而做主。左相在朝中经营多年，党羽众多，我不敢得罪，只能陪着笑脸小心又小心的回话。相爷恕罪，太子虽然有错，但令公子当街调戏良家女，太子不过是在阻止他犯错，下手重了点而已。左相冷哼一声，不肯放我走。等我几经周旋从相府出来的时候，肩膀上的血迹都干透了，粘在身上，每走一下都带着剧烈的痛意。我顶着冷风往回走，又路过那条长街时，茶楼先生正在讲谢长英和沈玉清的爱情故事。良缘速递，佳偶天成，世间姻缘自有定数，就说这太史千金沈小姐为了心上人九死一生，风雪送金。路过的我没忍住吃了一声，还风雪送金？谢长英落难的时候，他跑得比谁都快，就连退回来的定情信物都只敢让人送到皇子府后门。那年冬天特别冷，我找到谢长英的时候，他饿得就差和狗抢饭了。最穷的时候，我们连2文买个烧饼的钱都没有，只能瑟瑟发抖地挤在一个小小的破庙里。那时我才刚穿越，想起穿越前看的那些狗血小说，有点好奇地问谢长英，会不会以后他掉一滴泪你就原谅他了？谢长英双拳紧握，
眼眸红得几欲滴血。我谢长英此生最恨背信之人，别说他掉一滴泪，就是他跪在我面前，我都不会原谅。我半信半疑地点了头。可现在当男主死去，沈玉清失去靠山，他毫不犹豫地挺身而出。我才明白，他不会因为一滴泪原谅沈玉清，因为他根本就不会让沈玉清落泪。就英雄难过美人关呗。我眼前一阵发黑，但强撑着没晕。谢长英的命令完成，按规矩我得回去跟他述职，不然要扣俸禄的。人可以死，但俸禄不能少一分。回到太子府的时候，谢长英正在描一幅字，他唇角微勾，心情似乎极好。瞧见我，他仍是那副冷清的样子。事情办好了。我在他面前原原本本地将事情叙述一遍，末了又加了一句：左相家那位公子的腿断了，太医说可能会落下残疾，左相怕是要与殿下不死不休。他挑了挑眉，却没再提左相，而是目光扫过了我肩膀上的伤，似有触动。阿行，当时情况特殊，我并非有意。并非有意。我垂头瞥了眼已经痛到麻木的伤口，这还不算有意，那得把我杀了才算是真有意呗。我打了个哈哈，殿下不必解释。他顿了下，看向我的目光带了几分审视，你是在怨我吗？我没忍住抬起头看了他一眼。此刻暮色西沉，他眼下的朱砂痣在夕阳下又深了几分，显得容色更加冷情。不知怎地，我突然想起那年被大雪困在山里，他红着眼拽着我的衣袖。阿行，我求求你不要死，等我们出去，你想要什么我就给你什么。谢长英这脸色变得可真快啊！我在心里叹了一声，退了一步，谨慎作答，臣不敢。室内一片沉寂，他又拿起了笔。我站着眼前冒起了星星，忍不住打断他：殿下还有事吗？如果无事，臣就先退下了，伤口疼得厉害，臣感觉要晕过去了。他却笑了一声：阿行，你可不是怕疼的人，从前在北地替我挡了那么多回刀，也没见你喊一声疼，现在怎么也学会用这招了？好了，我知道你今天是嫉妒。嫉妒个鬼啊！我眼前一黑，晕了过去。晕倒之前，我瞄准他的桌子，一头撞在他的桌子上，把桌上的画、墨汁通通拽了下来。我让你画。再次醒来是几天之后了，我捡回来的姐妹云珠红着眼用热毛巾给我擦脸，一边擦一边骂谢长英。我急忙伸手捂住她的嘴。谢长英现在不同以前，他可是太子，冒犯他，咱府里的蚯蚓说不定都要被竖着皮。云珠眼睛红了，眼泪啪嗒一下掉我手上。阿行，谢太子向皇帝请旨，要娶沈玉清为太子妃了，你怎么办呢？我愣了一下，没想到谢长英速度竟然这么快。云珠还在哭，情绪激动，抓住我的肩膀，他还让侍卫围着咱们府上，看着你，说什么怕你闹事。可不是他许诺要娶你为妻吗？如今成了太子，转眼就背弃了誓言，世上怎么会有这种人？我抽搐一下，没忍住也掉下眼泪来。云珠情绪更激动了。阿行，你也难过了是不是？我这就想办法带你出去见殿下，当面问个清楚。我倒吸了一口凉气。不是，你压到我伤口了，好疼啊！他讪讪松手，一边端起桌子上的药碗往我嘴里兑药，一边说：那个沈玉清到底是什么来头？你昏迷这几天，整个京都都在说他和太子是一对，可是陪在殿下身边7年的人明明是你。茶楼里从沈玉清冒雪送金讲到沈玉清为殿下挡刀，又说沈玉清为殿下独自对抗世家，甚至还流传出一个沈玉清女扮男装跟在殿下身边的故事。殿下说他名声受辱了，当天就去宫里求娶。要我看，就是那沈玉清自己传的。他不知道从哪听到你和殿下的事，编造了这一堆。我怕他把我呛死，赶紧坐起来，淡淡纠正：错了，不是沈玉清，是谢长英。没有谢长英允许，消息怎么可能传得那么快？云珠眼里全是心疼和不平，殿下怎么能这样做？我嗤了一声，他超爱呗。男人嘛，心里总有一个白月光。云珠，你记住，男人的誓言不能当真，去了的男人总会以其他形式补回来的。看他点头，我很满意。告诉外面的人，我醒了，想见谢长英。云珠眼睛亮了，
我这就去。阿行，你一定要把殿下夺回来。过了好几天，谢长英才召见我。我走到大殿前，一路上所有人看我的眼神都写满了同情。赵副将看着我欲言又止，云行，我肯定站在你这边，可是圣旨已下，无从更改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我江云行从不为一个男人驻足。他皱了皱眉，觉得我是在强颜欢笑，神色复杂地看了我一眼，跟我一起进了大殿。殿内，谢长英正伏案写着什么，周围还站着几个跟我们一起从北地进京的同僚。看见我，他们纷纷叹气，惋惜，摇头。我恭恭敬敬地行了礼。太子殿下。谢长英像没听见似的，依旧低头，直到我头晕眼花，险些维持不住行礼的姿势，他才冷声开口：江云行，你本事倒是很大啊，这几天已经有无数人到姑面前为你叫屈了。他们说你曾经为姑做过许多，今日姑把你召过来，便与你一愿。太子妃之位姑已经许给青青了，其他的只要姑能做到，都答应你。一时间，大殿里所有人的目光都看向我。没想到破天的富贵就这么来了，我激动的腿都在发抖，清了清嗓子，真的什么都行吗？他似乎早知道我会这样问，唇边扬起讥笑，声音里带着几分施舍。自然，侧妃之位也可以。我点了点头，麻溜下跪。既然如此，那殿下便赐臣3000男宠吧。随着我话音落下，殿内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中。几位同僚都不可置信地抠了抠耳朵。谢长英也愣住了，他端坐高台，本来十分笃定的神色僵住了，望向我的眼神带着几分不确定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姑没听清。行吧，我刚刚声音可能是有点小了。我按捺住内心的激动，加大音量，用了自己平生最大的音量喊出声：殿下，男宠来3000。他僵在那里，似乎还没反应过来我在说什么。我怀疑他是给不起，于是撇了撇嘴，懂事的主动减去10倍，300也行。他没反应，可能300也太多了，我试探开口，不然30。他依旧不出声，我泄了气，有点不高兴，3个也太少了。江云行，他恼怒地喊着我的名字，你是故意的吧？我曾经是答应过娶你，可我如今贵为太子，你的出身能配得上太子妃之位吗？你为什么就不能替我想想？如今我坐在这个位置上，桩桩件件都要谨慎而行，不过是一个太子妃之位，你何必跟姑较劲？姑会求父皇给你侧妃之位，还不够吗？谨言慎行，你冲出去把左相之子打了个半死的时候，怎么不说谨言慎行呢？你为了沈玉清要杀人的时候，怎么不说谨言慎行呢？你捅我刀子的时候，怎么不说谨言慎行呢？不过是背信忘义之人给自己找的理由罢了。但我也不愿跟他纠缠，馊掉的牛奶就该倒掉，而不是喝进嘴里让自己难受。我抽了抽嘴角，认真地望向他，殿下，我知道您这个太子之位来之不易，太子只能娶一个正妃，2个侧妃，侧妃应该留给更重要的人。吏部尚书小女儿今年刚及笄，她有意和殿下联姻，臣觉得如果能拉拢吏部尚书过来，那必定对殿下十分有用。另外，成和郡王家的县主也到了适婚的年龄，成和郡王和南部一族关系好，封地又富庶，臣觉得他的女儿也十分适合侧妃之位。听见我的话，他的脸色缓和了一些。阿行，你不必如此，一个侧妃之位姑还给得起。我摇摇头，熟练地掉下眼泪来。当年在大雪中，太子将仅有的一块饼塞给了我，那时臣就决定这辈子都会将太子殿下的恩情铭记在心中。那时殿下说，您过什么样的日子，就让我也过上什么样的日子。但臣这个人没有什么追求，除了金银，就只想要那么几个美男。我擦了擦差点流出来的口水，又担心他把几个真当成实际数量，赶紧补充。当然，如果能多一些更好。一个杯子朝我砸了过来。谢长英脸色冷沉，江云行，你给我滚！我不知道他为什么生气，但还是拍了拍膝盖，麻溜滚了。我本以为自己这样成全他和沈玉清，他应该对我的识趣表示十分满意，然后赐给我无数个男宠。但没想到谢长英玩不起，
竟然恩将仇报，想让我给他当小老婆，早知道就不该为他两肋插刀。我越想越气，决定去找2个男人泄泄火。整个京都最豪华的金玉阁，金雕玉砌，分华mỹ丽。我半倚在贵妃榻上，面前摆着一排各色琉璃酒杯，酒香伴着丝竹之声，让人昏昏欲睡。身后一个小官给我捏肩，一个给我揉腿，还有一个衣衫半敞，媚眼如丝地看着我。我舒服地喟叹一声，果然啊，比起靠别人良心的那点施舍，还是真金白银感情更真。从前为了谢长英的诺言，我真是舍弃了许多。端起酒杯，然后冲那个狐狸眼的小官挑了挑眉。第一次来，跟我说说流程。他眨了一下眼，白皙的脸上飞起几抹羞涩的红晕，然后一把解下了那半掉不掉的腰带。流程就是，客官您往这儿摸，色泽鲜亮，层次分明，看得我口水都快流出来了。在所有人鼓励的目光中，我激动地伸出了手。这时突然身后一道没眼色的男音打断了我。这不是三哥身边的红人吗？江大人来这里消遣，三哥知道吗？来人是六皇子靖王谢长明。我被迫起身行了挑不出错的礼。他不知道，不过六皇子可以去通知他，那他就知道了。他的手指在腰间玉烙子上转了一圈，似乎颇有兴味。哦，你不怕三哥知道？都说江大人对皇兄有情，如今该不会是借酒消愁吧？我挥了挥手，谣传谣传，六皇子既然来都来了，不如与臣同乐。臣瞧着门口那个颜色格外好。我眼馋半天了。他笑了，面上带着怜悯，别强颜欢笑了，本王都知道。谢长英负你。他走过来，眼里含着像被鬼附身了一样的深情，伸手抿了抿我的眼角。江云行，从我第一眼见你就觉得你很特别，本王愿意许你王妃之位，他谢长英给不起的，我都能给。谢长英不懂得珍惜，本王。我脚趾扣地，还是没忍住咳了2声打断他的话。王爷啊，你会在同一个地方吃2次亏吗？反正我不会。他抿了抿唇，本王跟谢长英不一样，你可以尝试着爱我。那就更不行了。王爷不知道，我对太子殿下大概是难得的思乡之情，我在我的家乡听说他很惨，于是起了些同情心，如今也为自己乱发好心遭了报应，别的坑我就更不会跳了。况且我今天才真正明白一个道理，为一棵歪脖子树放弃整片森林是可耻的，是浪费行为。我伸手指了指面前这些各有千秋的小官们，比起和一群女人共享一个男人，我更想让一群男人为我提的银子痴狂。我嫁进王府，王爷还能让我来这种好地方吗？他咳了一声，摇摇头，那自然不能。你看吧。他想了想，自来熟地坐在主位，拿起酒杯，然后把几个小官都赶了出去。报复他，你总想吧。我坐在旁边椅子上，给自己斟了杯酒。我和他一个阵营，报复他对我有什么好处吗？殿下想要太子殿下的消息，就拿真金白银高官厚禄来换，别拿那不值钱的东西糊弄我。谢长明眸中闪过一抹震惊，你愿意？我吃了一声，当然不行。我跟殿下7年情谊，得额外加钱。当天谢长明将金玉阁那3个小官打包送给了我，他自然不信我会为了这点东西背叛谢长英，他感觉我在骗他，他的感觉是对的。我和谢长英这些年不只有感情上的拉扯，还有利益上的。从上司的角度来看，他除了虚伪一点，恋爱脑一点，还是个好上司，所以如果日子能过得快活，我不想背叛他，哪怕他背信弃义在先。我伸了伸懒腰，感觉自己脖子上的红领巾更鲜艳了，于是朝室外吩咐：本姑娘的男宠何在？全都请进来。温香软玉在怀中，就该今朝有酒今朝醉。谢长明给我送男宠的消息没避着人，谢长英是第2天早上赶过来的。他来的时候，我正被服侍着梳妆，昨天最开放的那个狐狸眼正在给我描眉。他叫阿生，画的一手好妆。来到这个世界后，我不太会这个世界的化妆方法，而且也没有时间，这还是我第一次体验这个时代的妆容。只是还没等我对着镜子故作端庄地笑一下，谢长英就冲了进来。他一脚将阿生踹倒在地上，宛若一个被气疯了的泼妇一般冲我撒泼。江云行，你真是好样的。
你找他们来气我，是半点脸面也不要了吗？我挡在阿生面前，有些惊慌。殿下，您怎么能这样说臣呢？臣什么时候要过脸面呢？况且臣府中添几个伺候的人而已，赵副将他们也经常添啊。他指着我说不出话来。我扶起阿生，看他并无大碍，才看向谢长英。殿下，不要气，别忘了你清冷的人设。现在沈小姐是你的未婚妻了，你这样会让她误会的。听我提到女主，她脸色突然缓和了一些。你果然是嫉妒了。阿行，姑这就向父皇请旨，让你做侧妃。青青不是容不下人的人，你们一定能相处得来。只是你要先把这些脏东西送走。我捂着心口，一时不知道从哪里反驳，他却误以为我是太兴奋了，随手拍了拍我的肩膀。阿行放心，姑心里还是有你的。我的伤本来就治好了一半，他这么一拍，又有血飙了出来。我踉跄一步，眼泪掉了下来，我扑到他跟前，拽住他的衣角。殿下，爱能止痛，没有这几个小郎君，臣会疼死的。他的手顿了顿，神色在愧疚、愤怒、怀疑还有复杂之间来回变换，最后变成了威胁。你送还是不送？新到手的男宠妃了。我给了他们一些银子，和他们依依惜别。谢长英始终冷着一张脸，甚至还翻了我昨天睡的床榻，好像我欠了他800万似的。我不高兴，但还要强颜欢笑，心里的怨气比鬼还重。他难得对我有了几分迟来的愧疚，坐在我旁边要亲手给我上药。我急得赶紧摆摆手。男女有别，男女有别。和男主卿卿我我的女子都没有好下场。从前他是男二，但现在他是女主未婚夫，那就升级为男主了。我可不敢赌自己的小命。谢长英似乎有点迷茫，还有点惆怅。阿行，曾经你可不是这样的，之前你遇刺我也给你上过药。当年在雪山里，我冻昏过去，你还脱衣为我取暖，如今怎么就不行了？我急忙道：殿下过去的事就别提了。想了想女主对男主贞洁的要求程度，又赶紧叮嘱：殿下以后也万万不要跟沈姑娘提起这事，千万千万不要。如今我对自己这条狗命还是十分珍惜的。他神色稍缓：你吃醋了？我跟他说不通，偷偷翻了个白眼。殿下，现在朝中局势紧张，感情的事以后再说吧。但我没想到这件事还是传到了皇帝耳朵里。皇帝把我召进了皇宫，他不过不惑之年的年纪，坐在皇位上不怒自威，那几分威严把我压跪在地上，连头都不敢抬。他命令我抬起头，让朕看看。我抬起头垂着眼，他点了点头。不错，好模样。听说你陪在长英身边很多年，救了他很多次，救命之恩，朕把你赐给他做侧妃如何？我的手心几乎要攥出血来，在心里骂了谢长英10000遍。咱就说，谁发明的报恩就是把好好的姑娘娶进府里做妾？我在行和不行之间犹豫了半天，最终还是咬紧牙关，决定赌一把。我砰砰砰磕了3个响头。陛下恩典，臣感激涕零，五体投地，心悦诚服。只是有一事臣不敢隐瞒，臣曾和太子殿下困在雪山中，后来又为殿下挡了几次刀子。这原本是臣分内之事，只是太医说臣已经伤了根本，今生很难生育了。臣如此残躯，实在辱没皇家的身份，也配不上殿下，还请陛下恕罪。陛下神色不明，看了我半晌，直到我浑身都被汗浸湿，才听见他说：他说的属实吗？我回头，只见谢长英在我身后闷闷地沉默了许久，然后说了一声是。但儿臣。陛下打断了他的话：那便算了，你刚为了求娶沈家姑娘闹得满城风雨，在那这么个侧妃，岂不落人口舌？谢长英低低地拜着，一句话也没有说。皇帝又把目光转向了我：江云行，朕看你身体不大好，怕是不能尽到本分，父位一职便让给别人吧。我低垂着头，为了这个小小的官职，我努力了很久，可最终敌不过上位者的一句话。但我不敢有任何动作，只能低头谢恩。上面又传来了皇帝的声音：令你救太子有功，赏黄金10000两，并御史翡翠10箱。一会朕让身边的太监送到你府上。我沉默的想要谢恩，却突然反应过来，
黄金多少？黄金万两，万两啊！我就算从元谋人开始活到新中国，以我的俸禄也拿不到黄金万两啊！这皇帝大方，这皇帝有钱，这皇帝干实事啊！下次你和谢长英同时遇刺，我肯定先救你。我帮给皇帝结结实实磕了3响头。我走在公道上，神情都是恍惚的。在现代没中过的彩票，我也是体验过了。啊，行。谢长英面上全是愧疚、悔恨和复杂。是我对不起你，你跟着我受了许多苦，现在却连一个名分都不能给你。我还没从泼天的富贵里缓过来，就听他说，我还记得那年在雪山里，我差点被冻死，是你不顾个人安危，单枪匹马救了我。我记得我当时承诺你，若有一日重回京城，必定娶你为妻。啊，行，我后悔了，我以为我和沈玉清的事是今生遗憾，可直到后来我才发现，我心中爱的人是你啊。啊，行，姑爱上你了。我抬起头愣愣地看着他，不由得想起他上一次冲我表白的情景。那时我为了替他杀一个北戎的探子中了一刀，他也是这样，抱着半死不活的我说不能没有我，喜欢我。然后没过多久，就为了沈玉清刺了我一刀。这一次我十分警惕。此刻恰好雪落在他肩头，他垂着头，一把抓住了我的手，眼里全是心疼和忧伤。啊，行，姑知道你此刻很难过，但你不要难过，你的痛苦姑替你分担。侧妃之位父皇不允，但姑想和你相守，姑现在还不是。等姑将来一定会给你贵妃之位，你便先以良。殿下，我急忙开口，在良娣2字说出来之前打断他。陛下赐的金，草民能买10个男宠回家吗？一顿鸡同鸭讲之后，谢长英总算打消了这个念头。回府之后，金子很快送了过来，金光闪闪，我恨不得在金子里打个滚。云珠也没见过这么多金子，了解前因后果后有些好奇。姐姐，殿下都说爱你了，你为什么不答应啊？我2只手都是黄金，伸不出一只手来捶他的脑袋，恨铁不成钢地说，他一句爱，我就要给他做妾，还是名分更低的妾，还要带上皇上刚赐的黄金万两，你说的是啥？一个男人而已，1万两黄金够我买很多根了。云珠沉默了，我打开装翡翠的箱子，一个镯子一个镯子的往手上套，一边套一边说，而且你以为太子殿下是突然发现他对我的爱了？是他突然反应过来，我是他流放后跟在他身边时间最长的人，他很多人脉都经过我的手，他做过的事我全都知道，这样的人不放在身边你放心。一个侧妃而已，你觉得陛下为什么要把我叫进宫？天界父子呀，他怕太子权势过剩，想要从我下手，给人留下一个太子刻薄寡恩的印象，他好拉拢太子手下的一些人。这些金子其实是对我识时务的奖励，也是皇帝拉拢其他谢长英手下大臣的诱饵。听见我的话，云珠思考了一会儿，突然看向我肩膀上的伤。那太子殿下会放手吗？姐姐知道那么多有关殿下的事，殿下该不会真的想杀？我看着满地黄金，舒服地呼出一口气，听见云珠的话又顿住了。谢长英今日那番话好似有夺位之意，这几天的经历让我知道，他上位之后我必定过不上好日子。思考片刻，我说，你去给6皇子的人递个消息吧。这本故事的结局是男主殉国，和女主生生错过。男主是2年前死的，我们现在已经在剧情以外了。我仔细理了理小说里面的情节，男主是镇国大将军，他死了之后有2块兵符没找到，一块应该在沈玉清手里，另一块，我仔细思索，想起了一个叫吕江的小兵，书中曾提到他远远看见男主倒下的身影，他很可能是看到了另外一块兵符。我知道谢长英现在也在找这块兵符，于是转头把这个消息告诉了6皇子，连同他可能篡位的计划一起。驱狼斗虎，谢长明一边寻找吕江的下落，一边观察谢长英的动态，随时准备出来救驾。谢长英现在不怎么看得上谢长明，但还是差人观察他的动向。最终他们一同来到了吕江所在的吕县。谢长明的人费尽心思从吕江那里得知了兵符的大概位置，谢长英的人尾随而去。他们双方在一处草屋交锋，谢长英赢了，他拿着装着兵符的匣子，手都在抖。
兵符在手，再加上沈玉清手里那块，这几个兄弟再也没有能与他抗衡的了，他可以随时造反。但就在这时，皇帝出现了，后面还跟着我。谢长英看见我和皇帝一起出现之后，愣住了。他抱着盒子，一时之间不知道该怎么办，看向我的目光带着迷茫、质问和被背叛的痛心。我冲他微微一笑，转身跪在皇帝面前：“陛下，草民刚刚发现了一个奇怪的东西，想要献给陛下。”我在众人迷茫又震惊的表情中掏出了他们在找的那块兵符。我告诉谢长明的消息确实是真的，但是在我传消息给他的时候，早就派人偷偷跟在谢长明的人身后，并顺手告诉了皇帝。趁着他们两方争斗，我用一个空匣子换走了那块兵符。谢长英脸色大变，一打开匣子，果然是空的。皇帝从我手里接过兵符，龙颜大悦。那天皇帝让身边的大太监过来给我送黄金的时候，我就留了个心眼。谢长英也好，谢长明也好，谁的权势也不如陛下。皇帝40的年纪尚在壮年，身体倍棒，如果不出意外，这个皇位他还能做20多年，所以他不希望任何人威胁到他的皇位。谢长英和谢长明斗才是他希望看到的，所以我干脆遂了他的意。他果然很高兴。你想要什么？我像在神像前祈愿一样虔诚地跪下。信女啊，不，草民这辈子胸无大志，只想吃吃喝喝。上次陛下赐草民的黄金，草民就无比感激，只是草民身份卑微，恐怕护不住。他看到我的样子十分高兴，朗声大笑。有朕在，你怕什么护不住？你既然说自己身份卑微，那朕就封你为君侯如何？女君侯，这在开国以来还是第2份。北宁县给你做封地。我叩头谢恩，给皇帝磕了好几个头。北宁县在西北。我离开京城那天，谢长英来送我了。和之前几次见面，他憔悴了不少。上次为了夺那块兵符，他们俩都暴露了一些势力。皇帝没管谢长明，但把他露出来的势力削了大半。谢长明趁机扑了上来，他如今正是焦头烂额。阿行，他神色冷清，大袖在风中翻飞，眉眼间除了疲惫还有心痛。父皇给了你什么，让你背叛我？他给的我都能给你。万两黄金，殿下不曾给过；君侯之位，殿下也不曾给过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昨日陛下召我进宫，还赐了我10个男宠，就为了这个。我认真点头，就为了这个。谢长英低着头，阿行，你爱过我吗？有纷纷扬扬的雪飘落在他肩头。我突然想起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，也是这个季节。当时我刚死，来到这个时代后，总有一种割裂感，像是漂浮在水中的杂草，无根无凭，没有户籍，也没有身份。就在那时，谢长英的名字出现在我耳边。那个我曾经看过的小说里的清冷男二，女主的白月光，犹如一朵昙花，带着女主的愧疚早早死去。他也是我的意难平。于是我见到了这个曾经我隔着次元的男人，我们一起并肩，他也护过我。我这个人对待喜欢的东西向来赤诚，所以后来才会为他挡刀。怎么会没爱过呢？只是馊掉的饭强咽下去，伤的只会是自己。我敢爱，也敢抽身。我跨上骏马，说了一句不相关的话：殿下，其实那天你为了沈姑娘捅我一刀的时候，我当时疼的一下就要晕过去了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没有晕吗？因为你眼里没我，只会让我倒在地上。我可能被某个好心人扶起来，也可能被某个看热闹的人踩一脚，所有一切全凭运气和别人善心。我不愿意把命交在别人手里。他沉默了许久，说了一声：是我对不住你。我擦了擦眉间的雪花，然后扬起马鞭：不用说对不起，谢长英，我们此生再也不见。山高水远，我的10个男宠此刻正在君侯府里排着队，等我临幸。我擦了擦嘴角，向我的10个男宠出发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